大家好，今天呢，我们来做最香的 BBQ 猪排。我们买来的这个里脊肋排呀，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去筋膜，从一边找到它的筋膜，然后使劲的向另一方抻拉。我们要尽量的保存它的完整性，抻拉要费一定的力气。完全抻拉下来之后啊，它是一张非常完整的，您看伸展开以后啊，这样的一个筋膜，这是制作好 BBQ 猪排的烤猪排的一个至关重要的一点。好，下边我们来准备腌制调料。首先是这一种超市里都有卖的烧烤用的这种调味料，把它均匀的完全分布在正面还有反面，全要都涂抹上，然后用手呢可以给它做一下按摩。在吸排的下边啊，排骨的下边最好是放一张保鲜膜，塑料的这种保鲜膜，因为一会儿我们要包裹起来。喜欢吃孜然味的朋友可以在个美国超市买这种孜然粉，才几毛钱每斤一瓶，可以用很长时间，也把它均匀的撒在正反两面，也稍微一边撒一边稍微给它按摩一下。有时候呢，如果这个吸排特别特别的厚，那我呢在这个里脊吸排上面，我还用刀子稍微给它插这么几刀，用刀尖剁啊，剁这么一些小孔。好了，下边是非常重中之重的 BBQ 酱，这是我吃过的所有 BBQ 酱里最好吃的一个牌子，用它做出来的这个 BBQ 吸排，味道比超市里卖的烤吸排味道都香。因为是自己家里吃啊，所以不要吝啬啊，多挤一些，味道才浓郁。这是第一次挤，挤完以后我们稍做一下按摩，把它涂抹均匀了，正反面都挤。好，这时候您就会发现我们刚才去除这个筋膜的重要性。如果有筋膜的话，那么所有的调味品啊，这个调味料，尤其是这 BBQ 酱，它就不容易进入到肉当中去，让它的筋膜给阻挡住了。所以我们一定要把筋膜给它去除，这样 BBQ 酱和其他的所有调味料才能够进入它的肉质当中去。好，我们刚才讲了三个关键点，其一呢，就是我们在肉排的下边要铺一张完全能够把它包裹住的这么一张保鲜膜，其二就是去筋膜，其三就是最重要的 BBQ 酱。好了，我们都涂抹均匀之后，再在上面我再撒一点啊，然后用保鲜膜把它完全包裹住，进冰箱冷藏腌制过夜，或者是6到8个小时。好了，在准备烤制之前，我们先在烤盘上啊铺这么一层铝箔纸，凸面冲上，亮面冲下。好，然后把保鲜膜打开，取出已经腌制好的里脊肋排，然后在上边要喷洒一层橄榄油或食用油。我把所有我用材料的视频链接都放在说明区，请大家点击查看。烤箱预热好325华氏度，放入烤箱烤1个小时，1个小时后取出来，然后我们把铝箔纸啊包裹住这个烤好的肉排，把它拿起来放到一边，再放新的一张铝箔纸，然后把刚才的这张铝箔纸反过来扣上，扣在这张新的铝箔纸上，这样就能轻松的把它翻面了，而且不会烫手。好了，反过来以后，我们再在反面再撒厚厚的一层 BBQ 酱，然后用小刷子，因为比较烫了没法用手直接涂抹了，用小刷子直接涂抹。我把小刷子的链接啊也放在视频下边。这是纯的猪鬃的刷子，清洗也特别的好清洗啊，刷起来还特别柔软。然后再在 BBQ 酱上刷好以后，我们再淋这么厚厚的一层蜂蜜，再在上边再喷好油。好，这时候我们再放回325华氏度的烤箱当中再烤1个小时。时间到，我们取出来
温度达到180华氏度以上就大功告成了，特别好切开，都不能用酱香浓郁这么一个简单的词语来形容了。吃上一口，永远不想停下，一切烦恼都抛之九霄云外了。